就是我们家也很算单亲吧，那时候我们四个小孩都大家都还没有能力工作，所以他以前很辛苦。就有一次上学啊没有回来，哦，我就直接跑去学校找他，我想说这是怎么回事啊。我就在 Facebook 上，然后就打 Facebook， 不是有状态吗？然后我就改成已婚，然后我姐看到，她就跟她讲，我姐跟阿姨看到，叫大家都很惊奇，为什么菲利要结婚呢？我都不知道呢。哎，那时候就觉得她还小，对啊，姐姐都还没结婚啊，所以才会想说能不能说晚一点，不要那么早。我想说，如果说 OK， 她幸福也好啦，就这样我也。不会说很去阻止他了，看他现在过得也还不错啊。那时候就是我上班嘛，啊过年比较忙，啊到半夜的时候就在厕所晕倒，啊他们就帮我送医啊，他们在哭得稀里哗啦，真的是还蛮心疼的。这些年来你辛苦了，希望接下来的日子你每天都能过得开开心心的。母亲节快乐。晚安。